维修师傅打死不会告诉你的维修技巧：一、马桶盖松动，左右摇晃，先把马桶盖对齐边缘，掀开马桶盖，注意这里是卡扣，同时按住这2个开关，取下马桶盖，取下螺丝杆装饰盖，用螺丝刀把松动的螺丝拧紧，最后把装饰盖和马桶盖原位装回，就修好了。2、马桶在使用排水按键中不回位，打开水箱盖，把水箱排水按键的螺母拧下来，排水按键取出，只需要更换弹簧就可以了。3、家里马桶冲水无力，将马桶水箱带翻过来，水位过高，可以调这个水阀，向右拧，水位上升，向左拧，水位下降，再拧开中央下水线，将这2个开关都调到最低，按原步骤装回去，这样马桶冲水无力的问题就解决了。4、马桶水箱里的水老是往外流，关闭水阀，排空水箱里的水，取下蓝色盖子，拔出塑料杆，用螺丝刀把它拧下来，拆开黑色胶垫，可以看到全是污垢，用清水冲洗干净，再用针捅一下这个小眼，再原样装回，这样马桶常流水的问题就解决了。5、马桶水箱水流不停，首先排空水箱里的水，其实是进水阀密封不严导致的，把这个细杆取下来，这个叫止水键，把堵塞物清理干净，用牙签疏通一下细孔，重新装回，这样就解决水流。6、家里的马桶堵塞怎么办？教你一招解决，我们只需找一个塑料袋和马桶刷，将塑料袋套在马桶刷上，一个袋子薄的话可以多套几个，包好后直接把马桶刷戳进下水口，要反复的用力戳动下水口，当压力过大，马桶里面的异物就会被冲走，这样马桶就疏通开了。没学会的建议收藏起来慢慢看。